我们的祭典一直不完整。比如来说，今天我们能够回去参加祭典的时间只有1天，可是光是我们太巴朗部落要执行祭典就要花1个月的时间。我的长辈告诉我，我们阿美族的女性很重要。可是呢，在一个祭典里面，女性要执行的一个层面，它必须是在前置，它必须是一个在后面去推动男生在祭典里面完成所有歌舞、完成所有祭祀的一个重要的角色。我们要酿酒，我们要制陶，这个时间非常长。然后长辈也告诉我，一个祭典是传承文化、传承我们的教育，让我们的孩子成为一个人的一个场域。我们长辈说，祭典它叫做萨嘎丹道努娃娃，意思就是让一个没有成熟的孩子变成一个完整的人。可是我们如果只有1天的时候，你们就会看到一件事情，我们的文化被浓缩到好像只是一个观光性质的。女生在这个祭典里面没有角色了，大家只会看小姐在里面跳舞。所有的观光客就会说：“哎，小姐在跳舞。”可是呢，你们都会觉得说，阿美族的文化女生那么重要，怎么只是一个被物化，然后让大家去观赏的一个角色，并不是这样。如果我们的祭典不能那么完整，我们女生也不能成为一个完整的阿美族女生。所以，我们希望我们政府能够听到我们的声音，我希望我们的人民能够站在理解的角度上，让我们的祭典，让我们的文化得以传承。如果我们没有办法在一个祭典里面执行全部的层面，我会觉得这个国家看不起我们原住民。因为我们要跟着你们吃蚂蚱，我们要跟着你们去扫墓，还要跟着你们拜祖先。可是我们呢，3天不多3天非常少。你们一个祭典可以分着那么多层次，可以去看月亮，可以去吃蚂蚱，可以去扫墓，还要拜祖先。可是我们有一个非常重要的，让我们在这个场域里面完成一个人的时候，可是我们却做不到。我们只有1天，1天来回都不够。我住花莲，我从台北到我家要5个小时，然后我回去要5个小时，我要怎么请假？然后女生没有事情做了，长辈觉得好困扰，结果让女生去参加男生的祭典，就让女生参加男生的活动，这是让我们非常错乱的一件事情。我希望这个社会能够非常理解，一个文化要传承，一个语言要传承，一个我们的教育要传承，一个成为堂堂正正的阿美族，成为堂堂正正的原住民要传承是非常重要的事。我们不希望我们的未来是要当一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，我希望做回我自己。我希望大家能够理解我们原住民传承文化很重要的心。谢谢。